现在让我们用最热烈的掌声恭请尊敬的卢军宏台长为我们慈悲看图腾。很高兴啊，跟大家在一起。这两天墨尔本天气也很好，来吧。感恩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广大灵感观世音菩萨，感恩恩师卢军宏台长。我的业障我自己背，不让师父背。想师父慈悲看一下82年的狗。82年的狗啊？对。男的女的？是我。等等啊。好啦，想看什么讲吧。我想看一下我流产的孩子超度走了吗？等等啊。你有两个。还在身上。一个走掉了。一个走掉了。还有一个。是不是两个啦？应该是有三个。明白了吗？对，我曾经。你要注意啊！我刚刚看图腾的时候，我看到你有一段时间有忧郁症。有的。明白了吗？明白。感情运不是太好。是的。腰不好。是的，很准。哎呀。妇科也不好。是的。眼睛也不好。是的。人很好。是的。哎呦，是的，大哥。还有什么要问的吗？我想知道还需要多少张小房子，要放生多少条鱼。你这个人呢比较节约，听得懂吗？是的。不舍得花钱就买小一点的，但是也不要太小，听得懂吗？听得懂。你还要放230条鱼。好的。好吗？好的。然后呢你自己呢还要许个愿，好吧？好。你不要晚上的时候不要经常盯着某一件事情看，盯着某一件家具啊看，你有时候眼睛会发呆。台长看到你晚上经常发呆，你这样听得懂吗？听得懂。不是太好，因为你这个身上有一个灵性占据着你很长时间，现在是离开了，但是还会来，有时候是一个老太太。你有没有小时候有一个年纪大的老妈妈老伯伯，就是老妈妈领过你啊？奶奶还是外婆啊？外婆已经去世了。 领过你啊？外婆去世。可是她没有，不是说照顾我。有没有一个年纪大的老妈妈过去领过你啊？她经常到你身上来，个子不高，头往后梳的，皮肤还挺白的。可能是我外婆，我有梦过她。对了，穿的衣服有点不是很亮的，灰灰色的这种。那我需要给她念小房子吗？要啊，她来找你，你怎么可以不给她念呢？是写我自己的要经者吗？你就写她名字吧。写她名字。好吧。是一个女的老妈妈，看上去像60-70岁，70岁左右。她走的时候好像是80。是吧？但是她看上去像70岁，人不是，看上去皮肤什么都很好的。明白了吗？那如果不是我外婆的话，那不会的。不会的。我讲两个特征给你看看，好不好？好。假牙。好，是的，是的。这里拱出来的，对不对啊？第二，耳帘子蛮大。对对。
个子不高的。头发往后梳的。对不对啊？应该。脑门还有一点大，颧骨还有一点点高。啊，对对对。你说我真看见不啦？傻姑娘，不会错的，明白了吗？啊。好了。啊，多少张小房子？什么？多少张小房子？多少张小房子啊？给他说56张。56张，好的。好吧。好的。嗯。啊，那流产的孩子呢？多少张小房子？小孩子是吧？49。49。如果还不走的话，可能还要26。还有26。好吗？好的。你这个孩子要多晒太阳啊，你缺钙啊。哦。年纪不大，你的关节不好啊。是的。明白了吗？明白。好啦。师父，请你看一下我家的佛台好不好？看看你家佛台。对。澳洲的。啊，对。墨尔本的是不啦？啊，悉尼。嗯，还可以了，还可以。佛台边上好像后面还有一块空地，嗯，就是后面啊，佛台的后面好像还有一块空地，嗯，还蛮亮的。会不会低了一点佛台？低了，要垫高。嗯，还高一点，把佛像要抬高一点。好的。你这个孩子怎么不勤快啊？家里怎么弄得脏兮兮的？有两个小孩，所以两个小孩子，那你也是小孩子啊？我不是。孩子弄了脏嘛，你应该弄弄干净的呀。好的。沙发上都弄了一塌糊涂，床上也是的，乱七八糟。嗯，哈哈，板凳乱放，好吧？好的。感恩师父。好好念心经啊！好，明白了吗？明白。你人真的很好啊，随缘，一切随缘，明白吗？自己要经常泡泡脚，活活血，你血脉不通，所以我刚刚看图腾的时候，你的两个脚啊就是冷的，很冷啊，是很手也很冷啊，手会有点发麻。对，好的，感恩师父。好，念经都没有啦，好好念经啊。好，念了两年。感恩观世音菩萨，感恩诸佛菩萨及龙天护法，感恩台长。我想问一下，我的老公1959年属猪的，看身体主要肝。59年属猪的。对的。哎呦，特征很像嘛，跟猪啊，经常好吃懒做。对的。啊，肝有点肿大。哦，听得懂吗？他是有点硬化了，是吧？要叫他特别大。他这个东西，他这个肝呐，经常这里会隐隐作痛。对，是的，是的。人倒蛮好的，很仗义。对的。他很热心的，喜欢帮助人。他怕老婆。怕我啊。我一点都不凶的。是的。他身上是否有灵性？有啊，有灵性。哦。他有一个黑的灵性。黑的灵性。可能是他，我不知道他跟人家一起啊，或者怎么样，他有没有杀掉过一个比较大一点的灵性，就是比方说猫啊狗啊之类的。真的、杀掉。没听到过。你问问他看。哦、好吧，有一个像猫一样狗的这么一个动物老在他身边在搞弄他，现在是吧？而且让他这个脑子啊经常糊涂，主要是弄他的脑子，让他记忆力越来越差。哎呦，真的、他记忆力不好现在。那要多少？还要多少张小房子啊？你给他86张。86张。那放鱼呢？多少鱼？放生。放生，哎，放生。放鱼呢？
对不起。你虽然你比较吝啬，但是你必须要放1600条鱼给他，听得懂吗？我都知道你，我还不了解你啊！哎呦，节约的嘞！哎呦，老公稍微多用他一点钱，不该用的钱被他骂谁呀、啊？骂谁来呀、啊？啊！嗯，谢谢谢谢。你好好改毛病啊！人不坏，你也是很努力的，很勤俭持家的一个人，所以你老公才听你话。管了他们紧得不得了，老公是手机你也要检查，来往的人你也要检查，但是也查不出什么东西、嗯、最后查出来呢是肝不好。谢谢谢谢师傅。那就是他的业障比例高吧，业障是吧，啊，59年的猪，嗯，哦，业障比例蛮高的，要38。38。嗯，你叫他赶快念往生咒。往生咒。他过去吃荤的，活的吃的太多了。是的。太多了，嗯。嗯，是的。好吧。好的。他人挺好的，真的很好。嗯，挺。哦，他今天在不在这里啊？没有，不在。没在啊？你应该知道的呀。知道。他曾经有一个女的，他。嗯，对对对对对。是。以前的事了，他现在蛮好的。对啦，当然现在很好了。哎，现在很好。被你打都打爆头了，他还敢呢、啊？我打爆了一个头了。你老公啊，就是有此心没此胆呐、啊，明白了吗？别的，他身上别的毛病没有吗？有，颈椎不好。啊。脖子酸痛。胃呢？胃不好。胃也不好。啊，胃下垂。哦，嗯，还有啊，他前列腺，嗯、他有点的啊、小便多、啊、晚上，有点的是的，啊、的已经有前列腺了、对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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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说了非常对。你叫他要多吃一点牛黄，牛黄，哎、牛黄解毒片了，对呀、啊。哦哦，好的，好的，不要连续吃就可以了，不要连续吃，很好的，牛黄解毒丸，因为人现在都有热气、嗯、每个人身上都有一种啊着急的那种热气，很厉害的，要把它吃了之后人会比较压得住自己，啊，吃火锅啊什么都会有热气的、哦、明白了吗？明白了。你还想问什么？我还问一下一个亡人，我爸爸，讲吧。多晨，嗯，明天的明，新旧的新，2011成明明星星星成明星，嗯，成明星，几几年过世的？2001年。啊，有人帮他超度过。我帮他念的。嗯，你念了很多。嗯，我念了很多。眼睛不大。啊，对的，很小。啊、眼睛很小。嗯、啊。我像他。个子蛮高。哎。哎呦，脾气倔，活着的时候脾气很倔。他不想的，蛮老实的，就是脾气有点倔。倔，对的，嗯。他现在在哪里？手道很勤快。他现在在哪里？在阿修罗。阿修罗，嗯、那我还要跟他。你还想把他抄上去啊？对的。嗯，你看看你行不行啊？我行。我们他念小房子，你还要给他念220张。好的，好吧，好的，好的。你爸爸现在跟我讲，他来看过你，嗯，你做梦做到过他的，做到的，是的，嗯，在阿修罗了，嗯，明白了吗？明白了。你好好念经啊，嗯，你要消业障，嗯，你年轻的时候脾气也很倔，不好。嗯，明白吗？现在好很多。对的。学佛之后你现在老实了。对的。有点女人味了、过去像男人一样的。很硬的。很硬的，对的。谢谢谢谢师父，谢谢师父。听得懂吗？听得懂，听得懂。嗯。好了，那好，好好念经啊。我知道，好吧，我知道，好的好的好的、嗯。你好好的帮帮你老公，因为你的命、哦、你老公今天不在，我讲给你听、嗯、你的命比较硬，比你老公的命硬、哦、所以你有点克他的。
哦，所以克他怎么办呢？不是叫你跟他分开，克他的话呢，就是少去气他，少去讲话，就骂他，因为一骂他，他就约着，就闷的发不出来，就是克他的命了。以后你不要骂他，我不骂，直接打就可以。哦，直接打。谢谢师傅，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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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师傅。你好啊，感恩菩萨，感恩台长，自己的孽障自己背，不用台长背。我想看1982年属鸡的，男的女的？男的。82年属鸡的，想看他什么？看他身体，身体和孽障吧。哦，这孩子有自闭症啊，脑子有点问题啊。是的。我告诉你啊，身上有灵性，明白了吗？身上有个鬼啊，很厉害的，经常会跟他讲话，明白了吗？是的。他会自言自语的。不打。是的。啊。明白了吗？我这个儿子，你现在给他念了几张小房子啦？还没念。我没有跟他念，我自己念，念自己的。你自己要念，你帮你儿子也要念的嘛？你要救他呀。我是的，我帮他念过的，我帮他念，后来往家里人念，念了我自己背念了，我自己生了。没办法、啊，妈妈帮儿子，谁叫你生他出来，总归要帮他背一点了。你看看台长，我跟这么多不认识的，我都帮人家背，对不对呀？你一定要帮人家背的呀。是的。明白吗？那我要跟他小房子念多少？小房子念多少啊？你给他大概还要600张。我告诉你，你这个儿子有救的，没关系的。这个灵性在他身上是个文的，不是武的。只是经常跟他，让他思维出混乱，让他讲一些怪话，做些动作，跟昨天晚上那个人一样，有些时候还要自残一样，打打自己啦。对。对。是的。对。我告诉你。你要好好的让他念经的，这个孩子我告诉你真的还是不错的孩子，蛮老实的，人蛮好的。他现在在不在我身边，在美国。对啊，在他压力很大。对。他压力很大，他什么都担心。你有时候把他放在家里，你出去的话他都要担心你，你知道吗？他欠你很多，你明白了吗？明白。又欠你又要还你债，你小时候爱他爱得太厉害了，抱住他不肯放，然后把老公都抛了。是的是的是的。鼓掌。是的是的。请台长帮我看看。现在明白了吗？明白了。这就是前世的缘分，我一看都知道了，所以我就是告诉你，以后碰到这种事情要随缘，要放下，明白吗？明白。好吧。帮我，请台上帮我看看家里的佛台。哦，美国的家倒还蛮漂亮的。不是，我在上海的，这个佛台在上海，儿子在美国。啊，上海是吧？儿子在美国。哦，家蛮大的。是的。亮也蛮亮，是的，佛台还蛮好，家里门口还有个大铁门，门上前面还有个铁门，你想问什么？帮你看了半天你家里，你想看看佛台好不好是不啦？是的。我菩萨到我家里来过吧？来过啊，到你家来过啊。谢谢。观地菩萨来过，斗战胜佛也来过。谢谢。蛮好了。那我跟我儿子。观世音菩萨来过一次，在很远的地方，是你求的，
你有一次着急了，你儿子好像有点抽筋也不知道什么的，你就跪在那里啊，求啊求啊求观世音菩萨来，菩萨那次来的，有没有啊？有的有的，是的。鼓掌。听得懂了吗？听到。那我要跟他放生多少条鱼啊？放生是吧？放生给他放1300条鱼。嗯，陆续陆续陆续放是吧？什么？就是慢慢的放是吧？慢慢的放。哎，慢慢放，不着急的。嗯，好的。好吧。好的好的。嗯，好的。你这种性格嘛，肯定慢慢放。你也是比较小气的。请台长再帮我看一个亡人，叫什么名字啊？吉，吉祥的吉。来，全是全，全世界的全。哎，吉全。那个33名的山，就一座山的山。对，吉全山。对，吉全山，吉全世界的全。对，吉全山，男的女的？男的，我父亲。啊，哇，这个人很有福报哎。哇，他已经在御界天了。哎呀，谢谢谢谢谢谢。你这个爸爸，我告诉你 啊，活着的时候就不简单，有点地位的，听得懂吗？听得懂。他有地位啊，他领导人的、啊，嗯，明白了吗？嗯。啊，你用不着讲的，我都看到了，哈哈哈哈。谢谢。你爸爸，而且我告诉你啊，我不想多讲了。你爸爸嘛，命根当中有2个老婆。你都知道了，我不想讲。好吧，那我就爸爸就不要跟他念小房子了是吧？爸爸是吧？嗯，爸爸其实呢，你要是真的爱他呢，你再帮他念个大概125章，可能还可以再高一点，在欲界天还能再高一点，不是说到色界天，是在欲界天还可以再上去一点。嗯，明白了吗？啊，明白。随便你啦，你这个人命很硬啊。你跟你爸爸两个人，小时候是的，斗得很厉害的。是的。嗯。明白了吗？明白。啊。谢谢台长。好，好好努力啊。嗯。好好念经，要想开一点。嗯、我讲你一句话，你要听台长话、嗯。你有一个人还放不下，必须要放下。在你的心里，明白了吗？是的，是的，是的，是的。不要太挂念，明白吗？嗯嗯。算了，一切都是过去嘛，对不对啊？好吧。谢谢台长。好啦，嗯。感恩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广大灵感观世音菩萨摩诃萨，感恩恩师师父，请师父帮我看2014年属马的我的小外甥。2014年属马的、哦。男的，女的？有男的，男孩。2014年马。好，看到了，现在说吧，想看什么？看他还有多少张小房子，还有放生多少，他要还有多少？时间能跟正常的孩子同龄孩子一样。你已经给他弄了多少张小房子了？ Yeah. 我第一波我女儿做梦做到的时候，是因为生出来的时候状况很危险，是许了大愿求你师父挂过急诊，我都看见了、嗯、对，后来就大愿许好以后当天晚上就转危为安了。那么第一波我女儿就做梦梦里是1500张，大概是今年六月底差不多完成的时候，我做了一个梦，梦里呢是因为一直想知道这个孩子到底是谁在他身上，就梦里就一个我的小外甥拖着我到一个在一个房间里面拖着我到另外一个地方，在地板上指着我让我看，我一年中就看到有一张照片，是生活照的照片，是像他是我女婿的爷爷，我一年中就是我女婿的爷爷。但是呢，我这1600张结束以后，我就叫我女儿，反正因为我也修心灵法门也好几年了，我想她一天不正常，我反正这个小房子一定要帮她还债，还到她正常为止。那么又许了是500张到年底，现在还在还的当中。那么前段时间我到外地也去渡轮回来以后，我女儿又跟我说了，说了以后
说小外甥又不是睡觉不是很好，那我当天晚上八点上香，我就又求观世音菩萨了，我哭着求观世音菩萨，我说小外甥的这个债我一定帮他还，求菩萨到底还需要多少张小房子。那当天晚上菩萨就给我托梦了，梦里是两个，应该是我要送两个亡人的钱，第一笔大概是501，就连着做的，做好以后等一会儿又一个是301。然后第二个梦里面个亡人用布包，我都看到这个亡人，就连大约的意思我就看到一个亡人。就我醒了以后，我就叫我女儿继续许两波，一波是508，一波是308，但这两波呢就跟前面还有大概是还有200多张，我说你跟菩萨说一下。都是你自己念的不啦？基本上是我自己念的。你要记住啊，你刚才讲的这个呢，台长要提醒你两点。第一，不要经常问，尤其说我要看到底谁在啊他的身上。没，这个没问过，这个我一年中就是想这个小孩到底，因为本来去年日本法会本来有机会给看的，后来就让了给另一个同学问天。你要记住了，因为有时候你要看到他之后，他会找你麻烦的。我知道我背了很厉害，因为鬼都是这样的，你说你小外孙的业障都是全部由你来报，他就上你身了。没有，我是跟菩萨说我帮他还债，因为小孩不会说话，对吧？今天到我门下肯定跟我前世有因的，我也心甘情愿帮他还债，我是这样跟菩萨，我是跟菩萨说的，好好念经好吗？我告诉你要还的，刚刚我已经跟你讲多少张小房子了。没有，没开。你现在把你许的愿念掉之后，大概还有500张。好吧。好。转危为安只是菩萨慈悲。对对。啊，我可以告诉你，每一次你们求观世音菩萨，菩萨总会慈悲你们的。对。但是这些孩子来到人间，其实就是来还债的，吃苦的。所以有时候他身上的业障很重，如果你说你全部帮他还的话，你会替他吃很多苦的，明白了吗？我知道的，因为我也感恩他，因为用他这个，其实他的案例也登记在度化我，让我更加精进的修心灵法门。我一直跟菩萨说的。你倒很聪明，你这样讲的话，你会有功德一点的。感恩师父。上海人吧？上海你。啊，人家说上海人就聪明哦。师父，他一共还要500张小房子，放生要放多少？跟菩萨讲的时候一定要讲，听得懂吧？懂。哦，好吗？好好努力。我告诉你，你记住了，你这个嘴巴念经，现在还好，念经念得快。你要是不念经的话，你过去伤人很厉害。我也跟菩萨说了，让我用这张雷。你过去把一个人气得贼死，听得懂吗？我知道。菩萨真的很慈悲，我也跟菩萨祈愿，让我用这张平时以前老八卦的嘴，现在让我能够有更多的机会出去弘法度人。好好度人吧，用你这个快嘴巴去度人。对，菩萨不要用你个快嘴巴去骂人，听得懂吗？知道弟子错了，知道错了。看看上海人的毛病出来了吧？一句好，一句不好，平衡一下。他一共还要放多少条鱼？2014年的马。什么？2014年的马还要放多少条鱼？哦，他放鱼要慢慢放，要35000呢，他才会好起来的。好吧。我知道，我一直在帮他放，陆陆续续的，但是不知道多少。好好帮他念吧，好吗？好。这孩子既然菩萨能够让他活过来的话，就有希望。好多了。对呀、当时你急诊的话，师父帮你求的呀。对，我知道。你做梦做到师父不啦？我就是不是去年日本法会让给了以后，前段时间，最近时间不长的，我是到外地也去渡人回来以后，晚上就梦到师父，我就跟师父说了，我说师父啊，帮我小外甥看看图腾，我日本让给其他同学了嘛，师父就帮我看了。看了呀。对。看了嘛就好了。看到没，条命救下来了，你好好努力了啊！感恩师傅，感恩师傅。好了，还有这我这一张，就号是师兄让给我的，我再帮他问个亡人，叫张春发。张。弓长张，春风的春，发现的发。张春发什么时候死的？什么时候死我倒没问清楚，
是他爸爸，师兄的爸爸。你现在师兄在这里不啦？在这里，在这里。你问他爸爸什么时候过世的，他讲得出来不啦？2012年。2012年，张春发。哎呦，你这个同修念得好啊！嗯。哦，你这个同修狂念了。哎呦，已经把他爸爸抄到，哎呦，无色界喽！我的妈呀！怎么这么厉害了？哎呀，你这个同学厉害。嗯，好啦。感恩师父。好好念经了啊。感恩师父，我们自己的业障自己背。嗯。师父你好。你好。感恩南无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感恩师父，请帮我看一下我太太的身体，她主要是胃肠。几几年啊？66年属马的。66年属马的。对对，肠胃是吧？对对。啊，长东西了。对。腰也不好。对。他呢自己吃的倒不多活的啦，他主要问题啊，他过去啊这个有帮忙杀一些鱼啊虾呀、啊、这些东西。对，没错。而且呢他生活有压力，听得懂吗？他就是我刚才讲的，一个是业障，还有一个是生活的压力，烦恼太多。我讲话你不要生气啊，他为你啊烦死了。你听得懂的呀，你这个男人们比较潇洒。听得懂吗？所以你要让他慢慢的慢慢的放下心，你告诉他你现在学佛了，对不对啊？对。他这个人啊天生忧郁啊，尤其是生了孩子之后忧郁更厉害。对，不错。那刚才台长厉害吧，跟你们讲吧，要好好修啊。嗯，他这个病呢，现在你小房子大概要给他念至少念700张。700张。哎，然后呢叫他放生啊，放生呢你别告诉他，你偷偷帮他去放，你告诉他他不舍得的啦。听得懂吗？你乱花钱，她是一点都不舍得花钱的女人了，勤俭持家，可怜的不得了，她来还你债的，你明白吗？明白。啊，就是这样。所以你好好的自己呢，帮她多放点生，你不缺这点钱的，台长都看得到，对不对？卡上、银行里、保险箱都有。为什么？好好努力啦。师父，他今年晕倒2次，在街上走路的时候。什么？在街上走路啊，晕倒2次。晕倒是吧？低血压37，高血压51。对对对。那，你教他两个方法。第一个，赶快把身上一个灵性先念掉。他有没有一个兄弟呀、啊？或者弟弟兄弟是一个有点脑子有点问题的？有没有啊？姐姐，他的有吗？有啊，就是这个灵性。哦，啊，需要多少张小？他兄弟的灵性经常到他身上来。啊，你叫他第一要多吃，要多吃那个叫什么？多吃点，哎呀，盐水啊，要吃的稍微啊稍微咸一点，啊，他血压会上升一点的。啊，第二呢，把这个灵性大概要念。至少先念57章，让他不要来老找他，好吗？好的。哎，就是这样，他很辛苦，他真的很辛苦。他，我告诉你，不像你老婆，像你妈。嗯。听得懂吗？什么都照顾你的，真的。你好好努力吧，帮他好好念吧，放放生，许许愿，好吧？救救他吧，他的那个命根，等到还完你了。
啊，你完全不问他要了，他慢慢就会跟你 goodbye 了，听得懂吗？听得懂。所以你呢，自己呢，好好念念姐姐咒，让他幸福一点，啊，不要让他再还债了，啊。我讲话你好好的听着，真的对你非常有好处，否则你会后悔的。嗯，明白了吗？明白。人活在世界上最要当心的就是后悔，这个世界上什么药都有，就是没有后悔药，所以做一件事情之前要想好了再去做，明白了吗？明白。哎，好好让他念经。他念经了没有啊？念经了。他吃全素啊？是弟子吃全素。你叫他念心经啊，每天49遍啊，好吧？开智慧，还念49遍那个大悲咒，好吧？好，可以。他这个肠胃呢，现在呢，好像，哦，他动过手术嘞，现在还比较稳定了。靠下半部啊。对。啊，这个地方。没错。明白了吗？明白。现在比较稳定了。对。不要去刺激他。不要让他难过，不要让他伤心就好了，好吧？你不要这么担心啦，听得懂不啦？听得。你跟你老公啊也好，跟所有的人都是一种缘分，缘分没了嘛就没了。你自己死了，你怎么照顾他？你怎么看住他？你死了之后，他随便找啦。你要好好活着，他就不能在外面乱来啦，听得懂不啦？自己嘛化化妆，弄得好看一点，别弄得像老妈子一样的。听不懂啊，怎么这样的啦，盯得住的，要自己改变缘分，听不懂啊，听台长的话呀，省吃俭用的，对不对啊？买该听话了。好，你看看，如果你这次不是学佛，你过不来死了怎么办呢？对呀，对，他会帮你搞得非常隆重追悼会，然后接下来他就去找了。你现在活得长一点，他就不会乱来了。好，听不懂啊？好，听得懂。嗯，对，听台长的话听不懂啊？好，看住他最好的方法，就跟我好好的活着。好，怎么活呢？不要生气。好，想开的活，笑嘻嘻的盯住他。好，哎，都要这么教的，明白了吗？好。啊，他人很好啊。好不啦？好。你喜欢他不啦？喜欢他。那么死掉了怎么喜欢啦？不要死知道不啦？想死不啦？不想。对。因为还没修好。对，还没修好。哎、啊、跟不想死主要是没修好、嗯、想直接到天上去。对。想涅槃啦。跟师父一起、回到天上去。这么容易啊涅槃。对。涅槃你也要捏住他。你好好的对他好一点，他你的事业开始发展的时候，他也帮了你很多的忙。对，你现在事业好了，不要忘本，人要有良心，对不对啊？对。啊，有时候有点缘分没有关系，不要过分，听得懂吗？是的，是的，没有。好好听台长的话，把人家气死，又欠一条人命，明白了吗？明白，明白。师傅，帮我看一下我家里面的佛台。你的图腾啊？佛台。什么？家里面的佛台。哦、你们家的佛台。对。是你是主人对不啦？对。你是几几年属什么的？66年属马的。哇，怪不得我说你呢，家里很漂亮的。嗯。佛台还蛮好的。嗯。蛮好的，菩萨还来过。你好像有一个老人，一个像寿星一样的老人来过，就是天上的，就像一个老，就像那个我们说南极仙翁啊，或者有点像啊，有点像财神爷啊这种样子打扮的一个老人啊，到你家来过啊。你供过没有啊？过去好像供过了吗？好像是我姨应该。过去供过不啦？财神。在你家进门的左面。哦，左边财神，对，有供过。
看见了吗大家？现在你们知道了吧？逃得过台长？谢谢台长。你看你太太被我刚刚加持了一下，现在好很多了，听得懂吗？你的工作任务很重的，好好活着，你很工作很认真的哟，听得懂吗？啊，叮嘱他。师傅能不能帮我看一下我岳父，他已经过世了。我岳父王仁。哦，王仁。哎，我岳父2014叫什么名字？张资本。张，哎，工厂张。第二个呢？资本。啊，张资本。资是那个一点资。哦，张资。资。第三个字呢？本，本姓的本。张资本。嗯。什么时候走的？2014年。男的女的？男的。张资本。张资本。张资本。嗯，他家族也不错的。我这个也蛮好啊，嗯，啊，这个人在御界天了。御界天，哦，谢谢师父。你爸爸？对，是他的爸爸是不啦？对，他的爸爸。嗯，很好，他爸爸老实，很老实的。对，没错。就是喝点酒，嗯，对，其他没什么，就喝点酒。对对对，感恩师父，嗯，谢谢师父，谢谢师父。好。我们自己的业障自己背、啊、好，谢谢，好好努力啊，夫妻双修啊，你这个老婆挺好的，很老实，很可怜，嗯。感恩大慈大悲广大灵感观世音菩萨跟龙天护法菩萨，感恩卢俊宏台长师父，你好、大家好、他准备发言了。我们的业障自己背，不要师父背。我是1989年属蛇，属蛇。89年属蛇的。对。哎呀，这个小弟啊，小弟，你身上有个灵性啊，控制你啊，你这个脑子经常胡思乱想啊。对。你会经常看见一些东西，不该看的东西。对，感恩。小弟啊，你这个身上这个灵性呢，是有点功夫的，有点功力的啦。他很厉害，他可以看到人家的前世，可以讲出很多人家不知道的东西。你可以说，对不对啊？是。啊，台长爷爷叫你看看，台长爷爷，你看看台长爷爷的手上有没有菩萨？有。你记住了，小弟啊，你要记住了，你不能让他老在你身上的。像你这种情况，如果他老在你身上，你如果在农村，你就是像一个巫师一样的，明白了吗？明白。啊。他现在主要一个在你的脑子上，而且呢他很喜欢盯着一样东西吃，所以你会吃的很多。有。他呢还很喜欢小便，所以他经常让你到卫生间去小便。有。你一定要对他啊，客气一点，又不能把他赶走。你要跟他，经常他会跟你说一些要求，叫你去做这个，叫你去做那个。对对。你呢，就自己啊，好好的念经。你说我念小房子给你啊，希望你我还的债以后能够还清啊，你能够放我一马啊，对不对啊？对。很对。你妈妈给你念了很多小房子了，有时候她要，有时候她在你嘴巴里说我不要小房子，有没有啊？我跟我多说，对对，看见了吧？她有说够了够了。对了，她因为什么呢？她不想
在你的身上离开，因为灵性它很可怜，它没有肉身，听得懂了吗？它不能在人间生存，它只能飘，所以它如果找到你这个肉身，它在你身上，它可以叫你去做这个做那个，你就必须去做，做了之后它就很满足。其实你吃东西都是它在吃，你听得懂了吗？听得懂。那么你现在学不学念经啊？要学，赶快念啦。好，好吗？好。你念心经，他会比较开心；你念大悲咒，他就比较伤心，他因为怕。听得懂吗？多念心经是吗？对。好。晚上他就来了。好。一直到早上五六点钟才离开。对对，好好，感恩。好吗？你的边上是你妈妈是吧？是。请师父接求我好吗？平安。你妈妈被你弄死了，就你这个病，你妈妈被你弄死了。你妈妈过去年轻的时候很漂亮的，现在弄个像老太太一样的。哎呀，师父可以说几张小房子给我一半，你还要给他670张。好，好吗？好，给他670张，你自己要有信心。你现在脑子不糊涂，其实你很清楚，只是他在你身上的时候，你就会比较糊涂。是，很对，很对。他灵性不在你身上，你就什么都想得起来啊。有时候灵性在你的身上，你平时很爱你妈，但是灵性在你身上，你会骂你妈妈的。都有，很对，很对。你们家里那个佛台啊太小了，叫你妈妈大方一点，稍微弄一个好一点的佛台，菩萨都来不了啊。这佛台很脏啊，弄得堆得一塌糊涂，好像还有神仙也供在上面呢。听得懂吗？有。你妈妈过去好像其他的佛也拜，其他的神也拜的。有，是是，很对很对。听得懂了吗？你妈妈有业障，你知道吗？所以你妈妈怕见我呢，我告诉你，你妈妈有业障。你妈妈过去做了很多不如理不如法的事情，也不能怪她，为了你对吧，感情上出过很多问题，必须要忏悔，叫你妈妈念108遍往那个礼佛大忏悔文。好。你妈妈国语听得懂吗？我讲话你听得懂吗？听得懂。你好好改毛病啊，要忏悔的，明白了吗？好。师父可以帮我妈妈看图腾好吧？你看这种儿子已经自己这样了，还想着妈妈，所以有时候缘分这事情真讲不来了，所以大家真的要珍惜了，不要轻易去伤害别人，伤害别人你一定会慢慢的要回报的，所以人很苦了，明白了吗小弟啊？好，感恩爷爷师父。你给你妈妈看看吧。好，你妈妈几几年属什么的？妈妈1959年属猪的。属猪，忘记。卢才讲，我不很清楚了，因为我逃难，就是。你的出生不清楚。对。那你几几年生的也不知道。再问卢台长，因为我这个孩子 他已经病了十年了，每一年个冷天呢都回来，他每次回来我都很伤心。好希望他过去年呢他念卢台长的经念得很好，他不用吃药不用打针，好很多这边的师兄们都说你精神好你不用吃药的，他说不可以的咯。你现在要记住了，首先帮他继续念经，第二
这个经文不是台长的，是观世音菩萨的经文。感知。第三，这个孩子如果吃药，不要停掉，慢慢的停，听得懂吗？跟医生说减量，明白了吗？你现在自己知道，你主要是身体不好。我告诉你，你要记住了，你的妇科会出毛病，会长癌症的，你一定要当心。已经有过手术，听得懂了吗？自己好好改毛病啊，你不能再当让它发了，再发的话你会得膀胱癌的，明白了吗？明白。自己好好的努力啊，叫你帮你儿子好好领大，好吧？好好帮他念经。小弟啊，你自己好好念经，帮妈妈也以后好了之后也帮妈妈好好念经。你是个男子汉嘛，对不对啊？对。啊，要保护妈妈，对不对啊？刻苦。要赶快把身体治好了，因为你这种病医生很难治的，是灵性病，所以台长爷爷帮你治好了之后，你就好好的对妈妈好一点，把该还的债都还完，不要再去欠来欠去的，明白了吗？明白，明白。好吧，好了。好好努力吧，啊、哦！我们的业障自己背。好了，好了，嗯。请卢台长看我的身体。一个肠胃，一个妇科，心脏跳动比较微弱，没有力，四肢无力，手脚经常发凉。对。好好念经啦，明白了吗？你有一次差点死掉。对。我告诉你，那次死了就死了，是菩萨保佑你的，因为你还有一点善心，你曾经过去到庙里也去拜过佛，跟地藏王菩萨结过缘分，到庙里啊。嗯哼。有一段时间去供养过地藏王菩萨，所以菩萨给你这个时候，你有一次拉走的时候，就有护法神保佑了你，感恩感恩，让你活下来了。所以任何一个人都要知道，我们每一个举动都只能做善，不能做恶。有时候你都不知道，你做了一个善，帮助了一下别人，哪一天正好用得到人家的时候，人家就帮了你了，明白了吗？明白。嗯。好，进来我好像没有记性一样，好像无理无途径。好啊。哦，他身上还有个打胎的孩子啊，你掉过孩子啊？很多啊。啊，赶快念掉呀。还在。对。因为我没有精神念太多，因为我好像要打理啊，接的很久。你一定要念的，自己的孩子自己掉掉，靠谁帮你念啊？只有靠自己。因为我要帮我这个孩子念第一。这个不是理由啊，你自己自度度人，你连自己都业障都没还完，你给儿子念出来的质量也不会很好，听得懂了吗？哎，我真的不想讲了。他跟他儿子两个人，夫妻上辈子还不完的债。感恩感恩。听得懂了吗？听懂。好啦，好啦啊、哦，好好念经啊、哦，嗯。哎，人生很苦，真的。感恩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广大灵感观世音菩萨，感恩卢台长，我自己业障自己背。1981年鸡。86年属鸡的。81年。89年。81。啊，81年。我想问我的婚姻。81年属鸡的。你的。那另一半属什么的？属羊。哦，麻烦了，你应该早点来问我啊，你早点给他念经就好了。
我今年二月开始才念。刚刚开始。今年二月开始。嗯。他今天没来是吧？没。没来我就讲给你听了。嗯。来了我就不能讲了。听得懂吗？他外面有了。我知道。你知道。你们最好不要叫我看这些，我不会给你们看的，已经看了。你现在唯一的方法，好好的念姐姐咒，明白了吗？念姐姐咒听不懂啊？啊，我知道，我一直有在念啊，可是我今年的五月份有啊，已经跟他离婚了。什么？我已经离婚了。离掉了是吧？嗯。你跟他的缘分一直要拖到明年呢。明年过年之后才会彻底断，虽然你跟他离婚了，我怎么看你还跟他跟你还有联系啊？是不是有孩子啊？啊，有。是不是他还看孩子啦？嗯，啊是。骗我啊？以为我不知道啊？我一看就看出来了。听得懂吗？其实我告诉你，离婚归离婚，他那边也不是太幸福的。啊，你们这个人呢，自己不好，啊，过去跟他过日子的时候呢，也不是太 care 他，就是不是太关注他，听得懂吧？嗯，觉得没关系啦，反正是自己老公。其实他开始的时候对你很好的，只是你经常不理他，不理他，明白了吗？所以他就慢慢的，明白了吗？所以缘分，他有外面外缘来的之前，一定要 care 他。外缘来的时候，你一直就念心经，念姐姐咒。等到他外面有女人的时候啊，他也只是跟人家很好，哎呀，怎么样，不会好到什么程度的。你不念经，他一来外缘了，接下来你挡都挡不住了。听得懂了吗？嗯。所以你学佛太晚了，知道太晚。所以我为什么我叫你们去告诉别人，多救救人家，让人家早一点念经。碰到事情就早就化解掉了，很多人就是太晚念经了。你现在明白了吗？嗯，明白。你到了明年过年之后，你大概会有两年到三年的孤独。两年三年之后孤独之后，有一个比你年纪大一点的人还会来找你，人家帮你介绍的，听得懂吗？哦。啊。现在已经有人给你介绍过澳洲人了，你没有要，你傻掉了吧？台长连这个都知道，看见了吗？现在你们知道澳大利亚有台长多厉害啊？你们墨尔本这么近，也不好好学啊？还要我飞过来啊？还有啊，我想问，我身上有流产的孩子吗？你什么打胎流产的孩子啊？属什么？属鸡，1981。超度掉了。你家里房子里有个灵性，在你们家走进去啊，你这个睡房啊，右面的墙角。进门的右面的墙角上有个灵性，你挂什么东西啦？我哪里的家啊？啊，槟城，马来西亚槟城啊，我妈妈家。对啊，你睡的这个家呀？哦，我现在这里的家，这里。你在这里的啊？嗯。这里的家有不啦？睡房，这里蛮亮的。进自己睡房，这里不是有个窗户吗？有个窗户啊，窗户的边上面挂了个什么东西啦？有没有东西啦？啊，不知道哎。不知道，是你家还是我家啦？赶快去把那个东西拿掉，那个灵性就躲在这个后面。念七张小房子，再把这个东西取下来。在房间里面的。对呀。哦。你要想看看不啦？我教你一个方法。
你们谁要是不相信台长的，我教你们方法的，把房间弄得全部是黑的，然后灯突然间一开，再关掉一秒钟，再一开一秒钟，再关掉，第三次一开再关掉之后，你就看得到鬼在那里了。你们谁敢看了、啊、晚上？听得懂了吗啦？你听台长的话嘛，就把它取下来嘛就好了，好吧？好。老实一点呢，就你这种人呢，老实一点呢，听得懂吗？胆子么小的臭要死，还要再找男朋友？你这两年没有什么缘分的，三年之后再说。而且你的老公非常的强悍，你要是现在有了被他知道了，他会冲过来打你的。我讲的对不对啊？然后请问财长，我身上有多少业障？什么？我身上有多少业障？属什么？属猫的。鸡，1981。鸡哦。鸡。28。28，谢谢。听得懂吗？把自己头发撸上去一点，额头要亮出来，头发是遮住天庭，这个人没有运气的。你去看好了，不管男男女女，额头一定要亮出来，不亮出来运气全部被你挡住，这叫天庭。天庭要饱满，要干净， 头发遮在这里没有运气的。听得懂了吗啦？懂。好了，还有什么问题啦？那我需要多少小房子？先念74章，慢慢念吧，给你3个月，好吧？然后我的图腾是什么颜色啊？什么？图腾是什么颜色？兔子是不啦？鸡，81年。哦、猫讲坏了。鸡，哎呀，偏深色的鸡。偏深色的，穿了不要太白、哦、明白了吗、啊、明白。就像穿里边的衣服可以了，外面白的就不要穿了、啊、外面白的穿的不顺利的、啊、去应工作了 interview 啊都不要白的，因为你的记得图腾颜色是偏深色的。嗯，好，谢谢。好吗？好，谢谢。其他没什么了，你这个孩子胆子太小、嗯、明白吗？我告诉你，你自己好自为之吧，做人呢、啊、多念念大悲咒，增加一点正能量，明白吗？不要像个鬼一样什么都害怕，明白了吗？好了，好，下去了。师父你好。你好。你好。这个同学是印尼华侨，会听一点中文，可是不会讲中文。他要看他姐姐。你是翻译。对。你怎么翻译出来我都听不懂的啦。对不起。讲得慢一点好不啦？好，谢谢。1955年属羊，他的姐姐、啊、他要看健康。他的姐姐。他的姐姐的。看他的姐姐的健康。对。55年。对。属什么？羊。躺在床上了已经。很麻烦的，身上长东西了。明白了吗？明白。啊，很恶性病啊，明白了吗？明白。过去吃的活的太多，而且有过杀业，听得懂吗？听懂。啊，所以业报来了，所以希望大家不要有业报啊，业报来了，明白了吗？明白。你现在赶紧给他念往生咒啊。好，往生咒一天要念108遍。好，好吗？好，给他小房子，小房子一共要念280章，好吗？好，你这姐姐人挺好，对你照顾很多，给你很多钱用。好，但是呢，她自己呢又很节约，她主要是业报，她有过杀业。他姐姐现在的腰啊
这个下半部出毛病了。这里下面出毛病了。耶。你要叫他活着，如果要活着的话，小房子念完，放生要放13000条鱼。有点累，他这个姐姐要救活有点累，因为已经有点晚期了，有点累，明白了吗？你尽量求菩萨吧，好不好啊？好，要早一点就好，差一点点。你姐姐要叫他拼命的念经了，要叫他求观世音菩萨，观音菩萨 look after me。 OK 好，师父他要问他的老公可以吗？问他老公问呀。 OK， 几几年属什么的？1940年属龙。1940年属龙的。对，看到了。想问什么？他的健康，他需要不需要开刀？已经开过一次了。对。明白了吗？明白。好好努力啦！我告诉你啊，你这个老公脾气不好啊。印尼文是不啦？对，印尼文。印尼文脾气叫什么啦 ？MOC。啊 ？MOC。JMOC。JMOC no good。OK。OK。明白了吗？明白。我都看到他家了，有点钱了，条件还蛮好的，脾气不好。他需要不需要开刀啊，师傅？要开刀了，很麻烦的，明白吗？明白。要开刀的，开刀的时候拼命念经啊，帮他找个好医生啊，明白了吗？明白。暂时死不了。现在几岁啊？七十七。七十七啊？他如果这个关过了之后，2年之后又有关了，79过了之后，他可以活到84，84之后就死了，没命了，听得懂吗？听得。好啦。最多84了，阳寿，你的老公。OK。明白了吗？明白。你好好的帮助他，让他放生啊。OK。他不放生的话，他活不长的。要延寿的话，现在如果不做坏事，延寿帮妈妈，想帮妈爸爸延寿的话，100只甲鱼一年可以延。OK。好。听得懂吗？听懂。放1000只甲鱼，盐。但是有个条件，就是不能做坏事。我指的是很大的坏事，听得懂吗？小坏事没办法，明白吗？好啦。放生多少条鱼，师傅？他。他要至少2万条鱼，好吗？好。你要帮他找个人推拿推拿。他浑身骨头酸痛，你听得懂吗？好，好，感恩师父。好，谢谢，感恩，谢谢。浑身骨头酸痛。感恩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广大灵感观世音菩萨。你这个手严重缺钙吗？怎么不停的晃啊？那个手能不晃不啦？好，讲吧。感恩恩师卢台长。嗯。我还要谢谢我的朋友，这个号是他们抽到的。啊。他让给我。嗯。我一直让他们说，因为他们才今天才第一次来。哦。但是我一直说你们想问什么啊，你们都可以问的，师父是什么都可以，天上地下什么都看得到。他们一直说不用，因为刚刚来。天上飞禽走兽。他们说刚刚来，那我就你想问什么啦？我想问81年属鸡
我的女儿。八一年属鸡的。嗯。想问什么？讲给我听。身体还是事业？嗯。还是婚姻？想问她身上的灵性。哎呦，一直在她身上啊。对的。很长时间了。对的，十八年了。嗯，我跟你说啊，会跟他讲话的。是。嗯。哇，你女儿长得还挺好看的。是，非常漂亮，是墨尔本华裔小姐选美上 T 台的。非常漂亮，有灵有鬼在身上，有什么用啊？没有用，真的。长得好看的不得了。真的没有用。正常的时候就没有。一到晚上就来了。嗯，明白了吗？明白。无名无缘无故的，你女儿会发脾气。嗯，明白了吗？明白，师父说的对。有时候不喜欢吃东西，什么都不吃。是的，感恩。我告诉你啊，嗯，赶快帮他念小房子啊。师父，不念掉的话，他会弄了他以后有后遗症的。师父，其实我已经念很多很多了，所以我想看看，请师父看看他身上的灵性。你念了几张了？好几千。你会念好几千？你都是请来的吧？没有，全部我自己念的。师父，我跟着你已经好几年了。你这不，那你怎么会说你今天第一天来啊？可能不是，我的朋友他们第一天就把这个号码给我。啊啊。收到的呀，有收到哈，有收到啊，收到，我现在讲给你听啊。好的，收掉1400张。哦，好的，谢谢。明白了吗？差不多收到了，所以你女儿现在比过去好很多了。是的，谢谢。鼓掌。但是你女儿掉头发你知道吗？她自己一直拔一直拔。现在知道了不啦？知道，谢谢师父。是是是是是是。赶快给他念小房子啊！我知道，我师父，我想知道他的灵性到底是长什么样子。是晚上我一定叫他来找你。长什么样？你都不要看，让我看。你女儿几几年属什么？八一年属鸡。八六年属鸡的。八一年属鸡。八一年属鸡。嗯。啊。啊，一个男的。是男的。一个男的鬼。哦、而且是主要是跟他上辈子的情缘。哦。然后经常会弄他下生。嗯，是的。感恩。哦，是上辈子的情缘哦。是他的上辈子的这个。情缘未了。嗯嗯，这个男的弄他，我就是一直不明白，一直不明白、到底来过好几次，到你们家来过好几次了。是吗？哎，晚上你突然之间醒过来，有时候你突然间醒过来的时候、你会听到声音醒过来的，好像哐啷当一下，什么声音？哎，就是他来了。好的好的好的，明白了吗？啊，好的，师父，那请问他这个男的要还要多少张小房子？这个男的、嗯、他不一定现在想走了，他只要至少在他身上 他至少在他身上还想待五年、哦、你要是好好念经，我看看他 愿不愿意早走、哦、明白吗？好的，那你这个都是上辈子的情缘呢、很麻烦的、所以我告诉你们、欠什么都可以、不要欠情，因为欠情的话、一定下辈子要来报的，所以情缘最难还。嗯，你们去看好了，一个人欠人家感情之后要还了、他一直在心里转啊转啊，讲起来就很难过。就是一直在心里转、他就是一直就想不通啊、难过呀，啊，过一会儿就觉得哎呀、一会儿哭啦。是的。有时候突然之间坐着哭，有时候突然间的，是的，是的，真的，就是这样子的。现在明白了吗？那我告诉你、你赶快给他念、哦、我刚刚给你取的小房子、你已经可以念了、好吧，好的，没什么问题的、你如果能够念那么多、说明你也不错了、
你能念那么多小房子，你会念这么快？我已经念几千张的，包括超度那些亡人。你一天能够念几张了？我一天最多是七张，但是后来师父，我跟你讲实话，我后来有点懈怠。为什么？我自己就经常做噩梦，很经常做梦见。你碰到单了呀？找不到家，找不到路，梦见那些灵性，所以我就觉得说我应该少一点的。我知道，因为我跟着师父好几年，你就是帮他背了呀。是啊，你太着急了，来不及还了还了，他到最后就不行了。是啊，所以我现在真的每天我只能一张的。我就现啊、哦，一张了，一天只能一张。只能一张，我就你也不要太少啊！一天嘛，要么七张，要么一张。可是我就三张，平均一点呢、啊。好的，好的，我听师傅的。可是我就觉得我一张我就舒服，我就舒服了，不懂为什么。哦，不然我一直三张三张。好的，好的，你突然之间这么少了，还钱还了这么少了，他就上来找你麻烦了。好的，听不懂啊？好的，好的，好的。哎，好的。又太少了。好的，谢谢，感恩。要放生啊！好的。家里还有点经济，谢谢感恩、啊、放生呀，感恩。你这个人蛮厉害的，没有、啊、年轻的时候特别能干，没有没有，谢谢师父夸奖、嗯，我真的是没什么，还夸奖了，我真的没什么，我话还没讲下去呢。好的，就像这种在学校里的时候，大学的时候或者中学的时候，像学生会里边非常活跃的分子。谢谢师父。很多人们追你不得了嘞。谢谢师父。像发一样。谢谢师父。可是我长得不漂亮。现在老了。老发了。老发了。不是小发。好好念经啊。感恩师父。好，谢谢师父、啊哦。我想请你看我打胎的孩子走了没有。你几几年属什么的？我五一年属兔。五一年属兔。嗯。五一年属兔。哦，超度掉了。嗯，因为我给打他孩子也念了几千章，可以这样子讲。嗯。我几年以来。你这个人，其他的大毛病倒没有，就是免疫系统不是太好。对了，对了，师父讲得很对，我就是免疫系统很差，记住了、哦、你好好听师父的话，我可以让你活很长、哦、谢谢，质量我不知道、哦、感恩，我知道，反正能让你活很长，我知道，谢谢感恩。质量主要是看你自己业障多少，我知道，好的，明白了吗？懂、好，我妈妈都99岁才过世，我跟你说你可以活很长，我爸爸也上90，就是问题你自己的质量。师父看对了，师父看对了，我的家族都长寿的，所以很多人说我是很长寿，我也不懂。你不信你做点坏事看看，从你这一代开始就短寿。不会不会不会，好。你好好的，谢谢，你不要，你现在吃全素了没有啊？没有啊，说对不起对不起，六十几岁不敢吃全素。Sorry, I'm sorry。你看看我们这里很多老先生年纪这么大都在吃，我知道我知道，我尽量我尽量我尽量。好吗？我告诉你好吧、啊、好，你看我记住了，你再不吃全素，你的右胸脯的乳房会出问题的。哦，是吗？好的好的，我就讲给你听了，长东西了、已经长了。是吗？ 好的，那我你再吃好了。不要，年轻的时候吃螃蟹吃的特别多、大闸蟹、谢谢感恩师父。现在已经爬满他的身体了，他还不知道，血色素非常不好，赶快了，要许大愿了。好的，好的。你想多活几天？好的。以后明年还来看台长的话，你就赶快吃素了。好，可以，可以。我一定听师父的，我听师父的。好了。好，感恩，感恩，我业障自己背，感恩师父。感恩南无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感恩。南无卢金红台长慈悲，我们的业障我自己背，帮我看一下我的孙子，13年的蛇。你的孙子啊？是啊。你很年轻嘛。谢谢。怎么变有孙子了？几几年的？13年，属蛇的。哎。他的眼睛。眼睛呢？是。眼睛呢？哎呦，哎呦，他是你家里一个。年纪大的人死掉不久，他生出来的，是吗？转世。哦。你们家有没有一个年纪大的过世了，不
不久之后他出生的。啊，我忘了。大概有一年几个月。嗯。听得懂了吗？听得懂。转世啊，所以人家说叫小祖宗啊。嗯。听得懂吗？听得懂。家里对他很好，但是他什么都害怕。嗯，是啊，他很害怕的，什么都怕的他。看见了不啦？是啊。因为他看见的都是很熟悉的脸。嗯。听得懂吗？对。要命了，赶快给他念了大悲咒，每天要念49遍。他的大悲咒，他的功课是吗？啊。嗯，好。好吗？好。小孩子出生的时候有点难产的，拖了很长时间。这个我不大清楚，他的妈妈。嗯，他是来还债的。是吗？嗯，他家这个祖宗走的之前欠了家里一个人的债。嗯。明白了吗？明白。他会来还债的。他要念多少张小房子？他会有钱。他有钱之后，他拼命的会给这个女人的。哦。以后打起来。哦、嗯、哦。你问问他就知道了。他出生之后有没有你们家族里面还有一个小孩子出生啊？家族的亲戚朋友当中。嗯，不知道的。啊，你什么都不知道，你怎么做奶奶的？你是他奶奶的不啦？是啊。你不是他奶奶吗？我是他奶奶。那你好好还债啊。对，会。眼睛，眼睛里边，他看出来人的眼睛里边有两种光环，你去找医生。嗯，怪怪的。他散光啊，医生说。嗯，散光很厉害的，看不清楚哦。嗯。好啦。小房子要多少张？这小我的孙子。790。哦，好，我帮他念，我帮他念，给他念吧，念了会好起来的。好，他这个眼睛，如果你好好给他念，很快就能治好。嗯、好，不给他好好念的话，灵性不走的话，他一辈子就是这个样。嗯，心经吗？心经要心经念49。小孩心经49，大悲咒49。没关系的。嗯，好。他有点肌肉萎缩，你知道吗？哪个地方？就是臀部。哦。嗯。他的大腿这里肌肉萎缩，嗯，长不大，哦，嗯，要叫他锻炼，要叫他走路，嗯，好吗？好，多给他吃点钙片，嗯嗯嗯，他妈妈生他的时候就缺钙，哦，嗯，好吧，好，好了，师父跟给他赶快挂一个观世音菩萨挂坠啊，哦好，东方台的观世音菩萨挂坠好得不得了啊，好啊好，上次人家车祸就挂的人都没事啊，好，人家都翻得一塌糊涂了，好好。明白了吗？明白。好了。师父帮我看一下我家的佛台行吗？我家的。在澳洲的？不是，我在香港的。几几年呢？61年。主人几几年属什么的？我61年，属牛的。啊，你是高楼。蛮好啊，佛台倒可以啊。嗯。佛台还可以啊。家不大，还好。门口还堆了很多鞋子，拖鞋什么的，嗯，蛮好。有菩萨来过，好，好吧，谢谢。你们过去的时候求过王大仙，对，所以王大仙来过，嗯，王大仙菩萨也来过，嗯，你求财。明白了吗？嗯。我看你有点会赚钱的，大概买股票也不知道买什么东西的，跑马券什么东西的，赚了一点过去。嗯。对。神了，卢台长神！你们不是今天亲眼看见，人家讲你们不会相信，对不对啊？好啦，感恩，好好的。我告诉你，刚刚已经给孩子眼睛加持过了。嗯。啊，半年，眼睛保证好起来了。好。好啦。谢谢，谢谢卢台长，谢谢。好啦。感恩。好吧，那个，大家好好的去度人，让更多的人早点知道。我告诉你们，就像灭火一样，不要等到火烧起来了，你们再去救火就来不及了。
最好早一点，就防火最重要。每个人身体都要保护好，不要生气，不要难过。还有很多人生气的已经比我们早走了，希望大家好好的活得长一点，健康长寿，这是我们唯一的人生的本钱。所以希望你们多多的把观世音菩萨的佛光普照大地，让每一个人都能念经、念心经、念大悲咒，台长就开心了，以后就不会啊临时抱佛脚了啊。希望大家好好念经，台长明年还会再来看你们，谢谢大家。希望大家好好努力，好吧？救度更多有缘众生。希望下次再看见你们，啊，今天能够看到这么多来的佛友，台长已经很开心了，啊，虽然悉尼离澳洲啊离墨尔本不远，但是呢来一次也不容易，所以希望你们好好的努力，啊，好好的改变自己。其实人就在改变当中，你接触好人，你就变得越来越好，你接触坏人变得越来越坏，你接触菩萨你像菩萨，你接触善良的人你就会越来越善良。你们其实本性都很好，你们都有佛缘，台长已经讲了，有缘人才会来，所以你们都是跟菩萨有缘的人，希望你们真的好好努力。台长再一次祝福你们身体健康啊，万事如意啊，弘法精进，谢谢大家。好，我们明年再见，谢谢大家，好吧？好好念经，好好努力。台长已经说了，如果你们真的已经念经了，学佛修心了，如果你们万一真的出大事了，你们一定要找我，好吧？台长有时候只要看个图腾，你就能加持，你可能这条命就救下来了。因为很多医生说你可以回去等着了，你不要来，我们没办法治疗的时候，你就会想到卢台长了。啊，我希望你们不要这个时候来想我，平时就多想想我，多念念经，好好的学佛，听得懂吗？到了那个时候找我，总归有一点冒风险的，听得懂吗？早一点念经，早一点解脱，早一点修心，早一点得到超度。所以我们每个人都要超度自己的良心本性，让自己的境界越来越高。注意周围的人都是你的朋友，都是你的善缘，无缘不来。今天能够跟你好的，能够跟你在一起的，都是你上辈子的有缘众生。所以不要轻易得罪人，不要轻易去跟人家不好，好好的努力改脾气。改变不了别人就改自己。台长告诉你们，你们以后如果脾气改了，缘分到了，生意啊各方面一切都会好起来。希望你们一定要保重自己，好好保护好自己这颗心，不要轻易的被别人伤害，更重要的不要轻易的自己伤害自己。啊，好了，反正呢台长跟你们说，你们只要好好念经学佛修心的人，我可以告诉你们，真的出事情台长一定会帮你们的，一定会救你们的，谢谢你们大家，好吧，再见了啊，明年见。让我们再次以热烈的掌声感恩大慈大悲的观世音菩萨，感恩大慈大悲的卢军宏台长。
感谢大家参加2017墨尔本悬疑综述大型现场解答会，本次法会圆满结束，祝大家法喜充满。如果有任何问题，请前往咨询处查询。